跟你讲了，平常呢就是看他拉琴拉太多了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来听他唱歌。OK 啊，乐爸，不行要练一下。乐爸，到底该不该哭泣？想太多是我还是你？好熟啊，是什么？真的吗？真的很熟吗？我真的很熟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Chello Coco。我们今天呢有一个神秘的特别来宾，哎。欢迎林品任，耶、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神奇家林品任。他是国际大赛得主，赢了很多很多奖。最近的一次就是 Indianapolis Violin Competition 第一名奖。其实我们小时候就认识了，因为我小时候没有念音乐班，中部地区长大，就是小时候参加了古典管弦乐团，然后就是国小四年级的时候就认识了，到现在。对。哎，几年了？20年了。20年了，差不多20年了。小时候古典管弦乐团的首席，他还是大提琴的首席。对，那大提琴其实好像只有3个。真的吗？对呀。OK。不是吧？大提琴不止，应该是中提琴2个人。后来呢，就到美国硕士念茱莉亚音乐院的时候，又再次当同学。我觉得更扯的是呢，后来我考到 Indianapolis Symphony Orchestra， 然后我上班的第一周就刚好他去比赛，然后就拉他的决赛，这样就第一周我上班第一周，你是不是偷偷跟我去的？我是为了要让你帮我拉，我才进努力拼到决赛。真的，我也有功劳。我跟你讲了，平常呢就是看他拉琴拉太多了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来听他唱歌。OK 啊，你今天要玩一个游戏叫做无旋律猜歌比赛，然后就是我们自己各选五首歌念歌词，然后给对方猜说这个是什么歌，然后跟谁做的，这样大家也都知道他的歌喉超级好，就是天籁，被小提琴耽误的歌手。不敢不敢。干嘛？还好。你自己明明私底下就没有啊。那第一题我开始出题喽。梦醒来，是谁在窗台？哎、欸，这有点太简单了。把结局打开。真的哦。这太简单了，这个你太简单了。因为这个歌词主要就因为有画面。就是你唱歌就是在屋顶上唱、oh. 这个有点太简单了。那现在你唱啊、欸、可是这句是女生的，是不是？对，我这样反而旋律有点想不起来。哪一首歌，然后是谁的，然后你要唱出来、欸、等一下，还是我刚刚其实讲错了。对啊，你看我刚刚讲错了。我知道，可是我在这样，你继续讲。好，你继续讲。那薄如禅意的未来啊，经不起谁来猜。这绝对是周杰伦的歌。好，什么？很难，对，没有你想象的简单。对，好，对，好。哦，我想起了《千里之外》。我知道了。好，等一下，可是我的旋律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是谁来猜，谁来猜？我知道是这个，可前面是哦。哦，你这个从中间，好有鬼。梦醒来是谁在窗台？把结局打开。那把如禅意的未来。是不是有点期待高 key？ 不会啊，哎，是什么？记得起谁来猜？这个有点太高了，太高了，期待高。耶。很厉害哎、欸，好像比我想象中还难一点。对，因为其实你就是套到旋律去，好像中文那个声调就不太一样。我觉得我会输，因为没有你那么常唱。OK， 哎、欸，我都选你会唱的哎、欸，选你去 KTV 唱的。哦，我唱很多哎、欸，超好。来一个简单一点好了。你要确定我知道。好啊，不，这首有点太简单。我前面好了，忘了有多久，再没听到你。我知道了。是蛮简单的。忘了有多久、okay. 然后呢他歌词再没听到你，再没听到你、不是、那个是后面的，那你直接唱副歌好了。哦，等一下，这是那个嘛，光良的童话、等一下，可是副歌我愿变成童话里你爱的那个天使。哎、欸，这还不错、喔，是不是太简单了？还好啦，下一题就会难一点。好，下一题。王力宏那个不要出了，刚、看到了。你刚看的好。OK， 我觉得这个其实对你来说也蛮简单的。好，当作是你开的玩笑。这个也是从中间呢、啊，哎、欸，也没有太中间。这个从中间就稍微难一点。想通，
却又在考倒我。哦，是这周杰伦啊。这是那个黑色幽默。哎呦 ，OK 啊，太简单了。这都是没办法，这首是 K 歌一定会唱的。对啊，所以我就挑你唱过的，好不好？所以你说，你再讲一次。再讲一次歌词。你不是 OK 吗？歌词是什么？好，就是当作你开的玩笑。当作你的开，你开，等一下，你再讲一次。你是你开的玩笑，对嘛？当，是这个 key 吗？啊，随便啦。对呀、啊。可是从副歌的第二句对不对？当作对，因为是你开的玩笑，想走却又在靠的我，说是你想就了吧，了吧，不行要练一下，了吧。败给你的黑色幽默。哇，超好听哦！我觉得你真的去出唱片。其实我觉得在 KTV 唱的时候，用麦克风就会很难控制。哦，就好像干唱的时候，清唱会比较容易找到音准。因为其他就是有其他声音，你会有干扰。对对对对，而且那个麦克风都会回音都开很大，听不到自己的音准。对，超好听啊。OK， 是不是太简单了？对啊，你应该不要考周杰伦，周杰伦我一定会。因为你对啊，我人太好了，享受。好啊，老歌哎，怎么办？老歌 OK 啊。OK 哦，我觉得应该要考先从难一点的地方，到底该不开？对不对？我连看着都念错，到底该不该哭泣？想太多，是我还是你？好熟啊，是什么？真的吗？真的很熟吗？我真的很熟啊。我很不服气，也开始怀疑眼前的人是不是同一个真实的你。Oh, 哎呀，你真的会哦，好猛啊！那你要唱我刚刚讲的那句？等一下，杨丞琳的暧昧。好，你再讲一次前面到底。到底该不该哭泣？哈，想太多是我还是你？你记得吗？前面怎么讲？前面吗？前面一开始就副歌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副歌第一次进副歌完，然后就猜到。我知道。到底该不该哭泣？然后想太多是我还是你？对 ，OK 啊。其实我还可以。是是，对，因为这个如果你考我这个，我应该不会过。这样目前我们都有猜对耶。考更难一点。好，应该是我听过了，可是你不会唱这。我知道故事不会太曲折。嗯，有点熟悉。我总会遇见一个什么人，陪我过没有了他的人生，成家立业之类的，等等。我是不知道哎、欸，你不知道，熟悉吗？提示一下，听起来有点像，我不知道李荣浩的歌，可是应该不是，对，应该不是，不是、嗯，之前林宥嘉有翻唱，哦，可他为什么要翻唱的？他为什么翻唱别人歌？因为他一开始参加星光大道的时候，哦，他唱这个然后蛮有名的，哦，我知道你以前是不是就支持林宥嘉，对不对？对，那钟伟跟萧敬腾就他们两个太猛了，对对对。真的不知道哎、欸，啊，就是直接给我提示好了，给我提示。四个字，歌名是四个字。对对对，好了，跟你说谁做的好不好？陈小春。陈小春歌我还真的不用很熟哎、欸。对，我其实也没有很熟，但我就知道这个很有名，就对了。对对对，你说你歌词再念一次好了，你歌词再念一次。我知道故事不会太曲折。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好了，我觉得你可能这真的猜不到。好啊，那你直接讲哇，那你就我爱着人了。我爱的人，对，你知道，不是我的爱人。那你知道？可是我对啊，我只会唱副歌，前面我完全不知道。因为副歌的话，我讲出来，你就是我爱的人。哦，对。用台语来讲，好不好？你每一个，呼吸。你觉得谁长得很像我？就是那个人。菜头。哦，对，菜头的歌，菜头大哥的歌。很想爆个料，以前就是我们在学校读两个月，就是很多哦，对对对，对，一开始就是有花栗鼓的，好扯。
那如果大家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 Chello Coco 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按赞跟留言，你才可以看到更多零评论哦。我是为了要让你帮我拉，我才努力拼到绝。我也有功劳就对了。对，请吃饭了。OK 啊，对啊，我不是请你吃牛排了吗？Morton 啊 ，Morton 有啦。是生日好不好？我那时候不是我们走过路过，我就说我要是拿 Dimi 的请。哦，对对对对对对。把荧幕关暗一点。